大家好，这里是雪云红袖。农村有一种常见的植物，名叫鸡屎藤。名字虽然不好听，但是它的用途与价值呢，却非常的宝贵。鸡屎藤是我们农村一种比较常见的中草药，因为把鸡屎藤的叶子揉碎后，有一股鸡屎的味道而得名。鸡屎藤的身影在我国的南方地区比较多见了，特别是广东和海南等地。鸡屎藤是一种多年生的草本植物，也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野菜。这种植物啊，不知道你们那里有没有呢？大家有没有吃过它呢？今天我用鸡屎藤给宝妈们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美食，家里有宝宝的朋友呢，一定要动手学起来。鸡屎藤因为它的药用价值极高，可以健脾开胃助消化。如果说孩子夏天呢没有食欲，不喜欢吃饭，就可以采摘鸡屎藤的叶片，淘洗干净，然后剁碎，和面粉在一起揉成面团，然后拿来烙饼吃。也可以用鸡屎藤的叶子拿来打汤喝，或者是煮面条。用这种方法给孩子们变着样的做成各种各样的美食，孩子们也特别喜欢吃，而且越吃呢胃口越好，分量越大，身体呢也特别的健康。大家看清楚了，这个就是鸡屎藤，它的叶片是这样子的，它开出来的花呢是那种比较小的紫色花。其实这种植物也特别的好辨认，它本身会散发出像鸡屎的味道，很难闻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鸡屎藤你认识了吗？你还知道哪些美味吃法的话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给大家分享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